主要成因是这两只红条的系列的黑色的红条，应该它的蓝点应该比红色的亮，在我的设计里头。但是它因为旁边的黑色把它的点吃掉了。看我们这次加上黄色的框，它的点的效应就变得非常亮丽了。这支黑布卷，我觉得效应会非常好，因为它本身是生物的这个幼小鱼的蓝光啊，很漂亮。虽然是黑布卷啊，有自然的幼鱼效果。那变形的这个白布卷啊，橘豆白的布卷，我们就加上了红黄绿蓝的效应。你看我们这加红框的效果也比原来的好，也比原来亮丽。黑布卷也不错，也把那个点的效应再次凸显出来，跟复眼跟那个三色鞋效应差不多了。但是这不是最明显的，最明显是这只啊，这只我们刻意做低调的荧光白，不要太闪的。但是这两只里面，我们挑了一只来做荧光黄的版本。我发现这荧光黄的版本超级亮丽，超级漂亮。你看那个效果，非常非常的美丽啊！这只早上钓主午，中午来赶工。最新的设计是把这个导椅的点变成红色。